AI 它已经不是一个要还是不要，它其实是一个决定你可以不可以生存下来的一个竞争的优势。你都一再强调说，其实马来西亚一定要有自己的，或者是每个国家需要有自己的主权的 AI。在将来 AI 是我们生活的一份子，就很像你现在你用水、你用电、你用 Internet 这3样东西需不需要主权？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很大的语言模型背后的公司可能还没有赚到钱啊，所以 AI 泡沫是不是正在发生了呢？可能1998年、2000年我们讲的 .com bubble， 难道就说 bubble 过后我们没有使用互联网吗？其实不是呢， bubble 过后互联网成了我们的一部分，当然估值是一块，跟它还存不存在又是另外一块。当然我们也经常说加密货币有一个泡沫，那现在 Bitcoin 还是那么贵，是不是有更多人使用呢？其实答案也是啊。对我来说 AI 也是刚开始而已，如果现在讲它是一个泡沫，绝对是言之过早。很多老板都在问 AI 到底能不能够帮我赚钱呢？4月29号，我们将会举办一场专门为大马的中小型企业打造的 AI 实战论坛。这一次的主题非常的直接，用 AI 砍成本、拼业绩。我们邀请到许多专家在现场教你如何使用社交媒体 AI 搜索，让你的客户主动的搜索到你，而不是花大钱投广告却赚不到钱。另外呢，刘哲涵博士也会在现场手把手教大家如何把通讯软件变成一个自动报价、自动成交的 AI 销售冠军。最重要的就是呢，我们要帮你用低成本的 AI 工具取代那些琐碎重复的工作，真正做到降低成本、增加效率。不要再观望了，因为你的对手已经在使用 AI， 现在就马上行动。购票请到 caijin.my/AI， 那就是 caijin.my/AI。你好，欢迎收看别分财经所制作的由别分财经所制作的。这个时候你在收看以及收听的是开门见商。你好，我是能杰。我觉得步入2026年呢，很多的企业呢现在都在思考要如何来做，不只是数位转型了，而是 AI 的转型啊。其实 AI 对于我们来说，在过去很像是一个很高大上的一个概念，但是现在呢，我相信它已经是进入了我们生活当中的方方面面。我们现在很像也离不开 AI。不只是在生活上面，包括在工作，还有在企业发展当中，其实我相信我们都离不开 AI 了。但是马来西亚的 AI 应用，特别是企业的 AI 应用，在2026年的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应该来思考说，要如何全面性的来拥抱 AI？ 还是说，其实我们的企业呢，还是有某一些的迟疑，或者是对于 AI 的不了解而心生恐惧呢？其实 AI 在马来西亚的整个发展究竟是如何呢？那其实在整个全球的发展里面，我们发现说，马来西亚我们的数据中心的这个角色呢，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但是这个角色足够吗？以及其实如果我们要让自己的企业更深入的在 AI 的转型以及发展当中，我们应该要如何做呢？过去这些的问题呢，我都很想要来找到一个专家来问啊，但是一直找不到一个合适的人。今天很荣幸也很高兴的，我们找到了 ACMO 的 AK，来到我们的节目，应该是第2次来我们节目了，对吗？第2次，对，谢谢任杰的邀请。是，那其实 AK，最近我看你也是很常在各大的讲座当中，然后都在聊 AI， 然后我跟 AK 呢，其实也是在前不久的这个一个马华的一个论坛当中，再次的遇到啊。当天其实在论坛里面我们聊了很多，但是我就觉得哇，那当天的内容其实应该搬到节目里面，让更多人听到啊。好，我想今天先请你来聊聊最近你们公司的发展吧。最近因为我看到其实动作还蛮多的，特别是去年年底跟跨国云端的公司合作，推出了中小型企业的这个数位化计划，可不可以来跟我们先聊一下这个？对，就这个 AI 的到来，其实它打开了一片很大片的蓝海。因为每次的这个 technology revolution， 就从早期的可能 mobile app 开始，到过后的区块链，再到元宇宙，所以每一次新的科技发展，它都是一个突破点。所以这个生成式 AI 的到来，我们也看到一个很大的机会，所以我们就抓住这个机会，推出了5个
不同类型的 AI 产品。第一个来说的话，我们就针对这个中小型企业的 SME Hero.ai。第二个来说的话，就针对企业版跟政府的这个 Enterprise AI， 我叫 Gram AI。第三个就是我们马来西亚自主的大语言模型，因为身为一间软件公司，我们没有数据嘛，所以我们就跟另外一家公司叫 Sasbadi， 它是马来西亚主板的一家教育公司，一起开发马来西亚第一个教育大语言模型，叫 Merdeka LLM。再来的话就是在于不同的垂直领域的，包括我们有这个视觉 AI 叫 AI Lens， 帮助银行去自动化一些流程，包括它的这个document processing 跟 fraud detection 等等。然后最后来说的话，我们也是有这个聊天 AI 叫 DALL-E+， 帮助中小型企业去创建自己的 AI 聊天机器人。对，所以其实这样子听起来啊，从过去纯粹的这个 App 的开发，一直到现在你主打的这些 AI 的解决方案哦，那其实这2年这个 Gen AI 的这个爆发，是否根本性的改变了你公司的整个的 DNA 呢？可以这么说吗？其实也可以这么说，因为它其实打开了一个很大的机会。当然，如果你看 ChatGPT 本身，它其实也是一个 AI 赋能的 mobile app， 所以就很像不同的2G、3G、4G 到来的时候，它每个 generation 都打开了一个新的机会。例如2G 来了，它打开了 WhatsApp；3G 来了，因为你上传速度快了，你就 Instagram；4G 来了，那你的那个 live streaming 那些就快了 ，video 的那些上传，这样你有 TikTok。所以 AI 的到来是不是有更大的机会呢？所以基本上来说的话，它不只改变了 App 的 DNA， 也改变了整个全世界的一个 DNA 吧。因为 AI 它已经不是一个要还是不要，它其实是一个决定你不可以生存下来的一个竞争的优势。对，为了要掌握这个竞争优势呢，今天其实我们的访谈很多访纲呢，其实我就是用 AI 生成的，但是 AI 生成还是会有一些问题啊，一定要用人工的方式再去过一遍，然后去抓住问题。但是其实我相信现在有很多的公司啊，包括像我这样的员工，我们都希望拥抱用 AI， 希望去这个使用 AI。但是呢，我想要请问你的就是说，你们 ECMO 在协助马来西亚的企业的经验来看的话，你们觉得说本地的企业其实在 AI 的应用卡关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其实我听到很多的一般的上班族都说我们想要用 AI， 但是人家公司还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想法。对，其实不只是马来西亚，甚至于全世界。之前有一家世界知名的机构，他就发布一个报告，所以他说95%的生成式 AI 的 project 失败。那失败当然来说的话，是因为它没有达到它预期的这个投资回报，它的 ROI。那我们先看这95%，它的共同点是什么？它的共同点就是它可能就 subscribe 一个 tool， 叫全部人去用，它的 adoption 很高，但它的 impact， 它的 ROI 很低，因为它并没有真正的改变任何东西。所以第二种就是它剩下那5%，那5%为什么会成功呢？因为它是 design for friction， 它会有摩擦，因为它需要去针对你公司一些比较高回酬的流程去做改变，去做 AI， 去做自动化，所以这些 design for friction 的 AI transformation 就可以看到 ROI。 那如果看马来西亚的话，当然这些情况在全世界跟马来西亚都有关系。那如果看马来西亚本身的话，因为我们很多的可能中小型企业等等可能都还没有做到数字化，这一点都是做 paper and pen， 这东西有写在纸上面。然后有了 digitization， 先把我们的这个传统文本变成电子化，再来第二块就 digitalization， 这样可能可以看了我们每一个工作流程，包括我们的 operation， 包括我们的 sales and marketing， 包括我们的 HR 是不是有系统去做这个 digitalization。 那下一步就是去看是不是这些数据都打通了，有我们的 data lake、data warehouse 这些东西，然后最后我们才谈 AI 嘛。所以简单来说的话，就可能就是我们的 data readiness， 我们的数据现在来说的话还是非常的分布，我们讲 silo and fragmented， 所以有些可能还是在 on-premise 的情况，因为也没有去到云端，但没有数据，那你做 AI 其实就相对的困难。所以基本上来说的话，我觉得是这2个考量。第一个来说的话，就没有找到对的痛点，没有对的方法去测量它的这个投资回报。第二个来说的话，就是它的 data readiness， 它数据有在吗？所以这个数据这个 data readiness 它其实是
跳不过的，对吗？就是你必须就是公司一定要数位化，包括你所有的资讯数据也好，账单各方面进出货的这些数字，其实都必须要把它数字化，这样子公司才能够进入下一个阶段 AI 的一个转型。因为 AI 这个东西它是机器学习嘛 ，machine learning， 这样你要给它数据，它才可以学习。所以这个数字化这个东西越早做，那你的 AI 就越聪明、越厉害嘛。这个就是你的一个优势，因为我们有这个 first comer advantage。现在来讲的话，当然除了这个优势之外，你 as a late comer， 其实那个你的跟他早一点去 implement AI 的人的那个距离只会越来越远。不然，所以 that's why 我们做这个 data readiness 的东西都是越早做越好。那有些公司呢，可能是像我这样子，员工很想要做，但老板不想做；但也有老板想做，但是员工很抗拒哦。可能公司里面有一些老臣子、老员工，年纪大了，他就觉得说，对这种科技的东西非常的恐惧跟害怕，所以可能就是要想办法去说服他们。那我想说服的其中一个方式，可能就是要告诉他们说，如果我们做了这个转型的话呢，其实会对于公司来带来一些怎么样子的效益啊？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些案例？就是有哪一些公司，他在做了转型之后，然后他获得怎么样的成功？我们有一家客户，它是一个政府机构，基本上来说，他们找我们做的这个应用场景是这个客服的自动化。那我们先看。就做了 AI 过后，什么样的数据提升了？第一个来说的话，就是流量提高了1800%，就是10倍。第二个来说的话，它也把这个 user 的 engagement， 就是用户的粘度增加了300%。然后最后来说的话，它也把这个国际的到访者增加了48%。因为 AI 本身它是每个礼拜7天24小时都在工作，而且它精通多国语言，而且它永远都会拿到最新的数据嘛。所以这个就是它提高了一个 KPI。那什么东西降低了呢？第一个就是最重要的，就是客服的成本，它把客服的成本降低了35%。再来的话，它也把顾客等待回复的时间提高了，因为有一些客服可能他就是在上班时间来而已嘛，那种过了可能晚上的时间、半夜的时间有 inquiry 进来，那基本上 AI 也可以自动回复。那有45% 的这些数据，就是说这些inquiry 都是在 off office hour 进来，那可以得到实时的回答。然后最后来说的话，当然我们也看到他每一天收到的这个support 从几百个变成少过50个，但是用户的粘度提高，traffic 提高，所以就是讲他们的人可以去做更有价值的东西，把这些客服的东西留给 AI 去做。其实 AK 我这边有一个问题想要问的，我相信也是很多的企业老板可能会想问的，因为包括我们自己在跟 AI 客服在互动的时候，我们也有时候真的很想要去找真人，因为 AI 客服解决不了我的问题，特别是我的问题可能是比较技术性。其实你觉得是什么环节出了问题？为什么有一些 AI 客服他就是没有办法去处理一些特别的案例呢？这个来说的话，当然我们了解 AI 客服可以做的东西是什么，跟它不可以做的东西是什么。很简单来说的话，第一阶段的 AI 客服可能它是比较 basic， 它就放了一些知识库进去，例如包括 FAQ 啊、SOP 啊、guideline 这些东西。但如果有一些东西for whatever reason 它没有 update 进去这些资料库的话，那基本上这个 AI 客服没有资料，它回答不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可能是比较动态的数据，可能例如你是某某电讯公司，你要去了解你的账单的东西，那这个 AI 客服可能还没有做到这样 advanced 可以去 access external 的这种 tools API， 那这些 AI 客服也不能。所以现在来说的话，当然在一个 interim 的 period， 我们是可以 introduce 来的 human in the loop， 就中间还是有这个人工的客服出来解决 AI 客服暂时还不能做到的东西。所以这个human in the loop 其实还是非常重要。所以很多时候 AI 来了，它并不会取代全部的工作，但是可以把 tedious 跟 repetitive 的东西给 AI 去做，那我们真正的客服他就会去做那种 AI 做不到的东西，而这些东西需要 human touch 来创造最高的一个价值嘛。所以不是说
我使用了 AI 的工具或是 AI 客服之后呢，我就可以把它放着啊，它就会主动的去工作。其实背后还是需要有人去做设定操作，要不然的话，像我之前我订一张机票，然后呢只是付款，没有成功的付款哦，结果我就跟 AI 的客服讲了半天，他都没有办法帮我解决我的问题，然后他又没有人工客服的时候，其实这样子就会形成一种障碍。其实这种所谓的障碍，或者是 AI 的应用的不成功，其实应该是应用的人或者是背后的这个主管，他没有很好的去 update，或者是很好的去善用这个 AI 工具，可以这么说吗？它有几种可能性的。第一来说的话，要看它的科技是哪一个年代的 AI 咯。如果已经像早期的 AI，可能2018、2020年的时候 ，before ChatGPT 出来，就 before 2022年 Q4 嘛，之前的 AI 都是非常的 rule based， 非常的wording base， 有些时候你问 A， 你一定要使用那个字，你换了一个字，那个 AI 就不认得了。所以这个可能早期的很多的这个 so-called AI 客服都用这早期的 AI， 而不是用我们新的生成式 AI。生成式 AI 它后面有的是几十亿、几百亿的这个参数训练出来的大语言模型，所以它的能力跟早期的 AI 绝对是不一样的。第二个来说的话，就像你刚刚说的，可能是他们在 AI 的这个训练方面并没有达到很完美，可能来说的话，他就在 Go Live 的时候放了一个资料库进去，然后中间 update 了，没有人去理这个，又忘记 update 了，所以这个 AI 用着旧的数据就有这个问题了。又有一些情况，可能他的 AI 是有幻觉的情况，他以为他懂，他其实不懂，这个情况就可能他没有做到一个 grounding 或 fact checking 的一个步骤了，所以是有很多种情况会导致到这个 AI 客服没有达到应有的效率。那其实很多老板可能也会问哦，说我是不是使用了 AI 之后呢，我就可以减少聘用的人数，特别是 entry level 那些初级的职员啊，常常需要做这些重复工作的人，我就可以少请一些，是这样子吗？所以基本上来说，例如拿我们的行业来说了，我们的行业最近有很多不同的编程工具，包括来 GitHub Copilot， 包括Cursor、Windsurf 等等。那当然，初级的工程师我们还是会请，只是他要学的东西跟以前的初级工程师不一样的，可能早期来说的话，他们就要从零开始去看怎样编程，怎样去搭建一个程序出来。但现在来说的话，我们更注重的可能是不同的东西，包括prompt engineering 写提示词，然后当然 prompt engineering 每个人都用 AI， 但是用 AI 用的比较好是看你的 prompting， 然后这是第一块。然后第二个来说的话，可能就用我们讲的氛围编程 vibe coding， 就用提示词来生成那个 APP 生成 software， 但当然生成过后，你需要去做 fine tuning， 去做 debugging， 跟传统的 software development 都步骤不一样。就来说的话，就是用一些 agentic AI 的 workflow， 可能市场上流行的 M8N 啊、Make 啊、Zapier 啊这些，去生成一些自动化的 AI 流程。所以现在初级工程师我们还是会请，只是他需要会的东西跟以前已经非常不一样了。就像我们媒体行业啊，或者是我们看到很多报馆，过去他们要请真的是非常会写新闻的记者，但是现在呢，他们要请的可能是非常会用 AI 来写出好新闻的记者。真的，对，反正现在记者他的这个 skill 技能就不一样了啊，你要懂得怎样子问问题，怎么样子指示 AI 去写一篇新闻或者是文章出来啊。那其实我们看到马来西亚的数字投资是非常的惊人，特别是数据中心是占了很大的比例啊。那外界就有一种的担心，认为说马来西亚会变成只有机房的空壳。你会有同样的担心吗？那你认为我们的软体开发能力和 AI 的应用生态跟得上这一波的这个硬体建设的速度吗？当然我们这个外来直接投资 FDI 在数据中心本身都达到了几百亿美金，尤其全部巨头包括微软、AWS、Byte Plus 等等都在本地投资了非常多的钱。但其实在这个行业来说的话，数据中心你可以想象成它是一个购物中心，那购物中心它需要又有 talents， 它需要有电在里面嘛，那电无非就是我们这些 software applications， 它可以是 AI， 可以是区块链，可以是一些移动程式等等。但其实有了这个本地的数据中心，其实我觉得有两个很重要的元素。第一个来说的话，
话，就因为 MCMC 在budget 2026也提到他们会建这个主权 AI 云 Sovereign AI Cloud， 所以它厉害的地方当然第一来说的话，当我们有本地的自己的 AI 算力中心，那我们有自主权。有自主权的话，就很多时候关系到一些需要审核的数据，政府、医疗跟财政就 financial services 这一块的，那他们就不用太担忧，就是说数据用了 AI 过后就去了国外，所以这是第一块，就我们的 data residency。然后第二块来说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个国家的 resilience 的韧性。这样很多时候就懂我们的中美贸易战啊，那种等等，就可能有那种跨国贸易的限制，可能会有这个关税 tariff 的问题。是，但如果我们有了自己的算力中心，那基本上我们的整个风险控制就可以做到更好。所以这些来说的话，对本地的这个数据中心，甚至于我们本地的中小型企业跟大型企业、政府做这个数码化转型，对我们来说的话是一个很好的优势。同时，它也打开了很多的机会，给我们本地的这个 software industry 的 player 去帮中小型企业、帮大型企业做这个。第一来说会做 cloud modernization， 帮我们转去云端；第二块来说的话，就做这个 AI 的转型。其实你刚才有提到主权的 AI 啊，这个很重要是吗？其实我看你在很多场合当中，你都一再强调说，其实马来西亚一定要有自己的，或者是每一个国家都是需要有自己的主权 AI。其实对我来说的话，在将来 AI 是我们生活的一份子，就很像你现在你用水、你用电、你用 Internet 这三样东西需不需要主权？当然是需要嘛，因为你不可以说你国家的资源水电跟 Internet 在外国的手中，那他接下来有什么事情的话，随时斩断，那你的生活的基本需求就被砍断了。所以如果我们把 AI 想象成将来我们不可缺的一部分，那是不是我们需要主权呢？当然了，主权这个东西除了算力中心，就是我们的 AI data center 之外，也关系到我们的数据，关系到我们的人才，关系到我们的 AI 的治理 AI 的 governance， 它基本上是有不同的 pillars 组成的一个框架。那说到主权这个部分，我相信很多的公司可能也想要有自己的自主权啊。我上次在访问潘建成的时候呢，他也是有提过说，他想要辅导或者是帮助这些私人企业，不管是上市公司或者是一般的企业，来建构属于自己的 AI 模型。你觉得这个是一个practical 的做法吗？就是让个别的公司来自己组建自己的所谓的 AI 的一个算力的中心。当然，我们 AppMall 也是大豆潘建成这个 MyStorage 的其中一个合作伙伴，所以我们公司基本上也是也是有了自己的公司内部的我们叫 On-Premise AI Server， 所以从这边的话，它的好处当然它是非常的。In a way 它是 CapEx model， 所以买了一次你就不用担心每个月可能就讲都跟多少钱 training 多少钱，那其实你家买它可能是一个很大笔的账。第二个来说的话，它的 on-premise AI 设计到很好，就可能只需要3个 kW 的电，你不需要去买那种非常高端 H108 张可能是2 kW， 那也需要一家 managed data center 去帮你去 hold 这个 AI server。 然后第三我觉得非常重要，就是因为 AI by right 它是 has to be inclusive， 人都可以使用 AI， 不是因为你在城市你才可以使用 AI。 那乡村的学校他们也可以使用 AI。 当然 AI跟另外一个当然跟 5G 啊跟 Internet connectivity 可能也是有关系，但如果在一些真的非常偏远的地方，那你有了自己的 on-premise AI 的话，那基本上就可以达到人都可以 AI 的这个梦想，尤其在教育方面非常重要。是。接下来这个问题我相信也是很多人关注，就是关于人才的问题。我们国家要发展 AI， 或者是我们国家的企业要发展 AI 我们现在是不是还有很大的人才的缺口呢？如果是的话，我们应该怎么样子去补足这个人才缺口？所以当然我们首相他就在这个第13大马计划就有提到，希望把马来西亚在2030年成为一个 AI 国家，就是 AI nations。 那从现在到2030年这5年的时间，我个人觉得可能有2部分。第一部分来说的话，就加强我们的人民对 AI 的认知，就我们的 AI literacy。 所以之前政府 under My Digital 它有一个很好的一个项目叫 AI Window Raya，
So AI for Raya 里面来说的话，它是一个 bite size learning， 就每个人可以进去学。你在搭 MRT 的时候有时间拿出来学，大概如果你专心学，可能4到8个钟，你就可以完成了这个课程。而且在6个月就有100万的马来西亚人就已经进去了学习，但这个 AI 的东西变得太快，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不应该是一个 one-off initiative， 可能继续政府每一年都可以加强这一块，那我们的人民就可以人人都可以学 AI， 而且是免费学 AI， 这个是我个人非常赞同的一个 initiative。 然后第二块可能我们就讲到专业这一块，因为这个 IMCAS 上也是提到马来西亚要从这个 AI 的 consumer 变成这个 AI 的 creator 嘛，不只是用 AI， 我们要创造我们的 AI。 那要做到这点的话，当然我们在马来西亚我们很难像 NVIDIA 这样子去设计自己的 GPU 晶片，我们很难像 DeepSeek， 很难像这个 ChatGPT 这样子去设计自己的大语言模型。因为当然你说去训练大语言模型，像 DeepSeek 他说花了$550万去训练这个 DeepSeek， 而 ChatGPT 4花了大概$100个 million， 那就算是$5.5个 million 的美金，本地的企业也没有掏家可以去承担这个训练成本，是很夸张贵嘛。但马来西亚我觉得我们可以做的可能就是用开源的模型，然后去打造本土化的 AI。 本土化 AI 第一会有本土化的应用场景，第二会有本土化的数据，第三就是本土化的系统对接。这些来说的话都是国际的巨头他们比较难做到的这一点，而我们在马来西亚可以从马来西亚开始出发，然后就从整个东南亚都可以慢慢的把我们的 AI 带到每个角落。说到要做这个本土 AI 哦，其实我们也要看一下整个国际的一个趋势，因为我们在投入之前，大家都在思考一个问题，就是回收嘛。那现在我们看到整个 AI 的产业，最令大家也不能说诟病，就是应该说是一种担忧吧。目前的担忧是泡沫化。那为什么会泡沫化呢？因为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很大的语言模型背后的公司，可能现在在盈利模式上面还是在卡关了啊，用卡关应该可以这么说吧啊，还没有找到一个很好的盈利模式，或者是简单讲就是可能还没有赚到钱啊。所以 AK 你怎么看 AI 泡沫是不是正在发生了呢？其实在任何的科技开始的时候，他们都是要把那个 mass adoption 大众都需要去用，然后拿 market share 过后的 revenue model 就可以进来。当然如果你看 AI 现在很多免费使用，就好像我们早前用 search engine 也是免费，用 social media 免费，那下一步会来的东西一定是广告嘛，因为没有任何的这个系统比AI 更了解你，因为你把你全部的数据都放进去了，工作的东西、私人的东西、健康的东西、财政的东西，它什么数据都有了。所以接下来 ChatGPT 也是说它开始会有广告了，那接下来就是看他们可以如何达到这个 break even 的这个情况。但如果你看回过去的这个 so-called bubble， 可能1998年、2000年我们讲的 dot-com bubble， 但这个 bubble难道就说 bubble 过后我们没有使用互联网吗？其实不是呢， bubble 过后互联网成了我们的一部分，当然估值是一块，跟它还存不存在又是另外一块。当然我们也经常说可能加密货币有一个泡沫，那现在 Bitcoin 还是那么贵，然后是不是有更多人使用呢？其实答案也是啊。所以这个来说的话，就过了这个泡沫，可能估值这一块会有一个变化，但其实它已经变成我们生活的一部分。而且你看这个 AI 现在来说的话，对我来说 AI 也是刚开始而已，因为接下来的话现在我们使用 AI 还是在我们的电脑嘛，那接下来的 AI 就是从我们的电脑跑出来了，就可以跑到我们的家用机器人、人形机器人，我们的 warehouse 里面的 warehouse robot 可能也变成我们的 full self-driving， 我们的自动驾驶汽车。所以这些物理化的 AI， 我们讲 physical AI 其实还非常的 infancy， 就非常的早期。那你看整个 AI 发展其实还有很大，如果现在讲它是一个泡沫，绝对是言之过早。所以既然泡沫还是言之过早的话，那么对于你的公司对 Egmont 来说，现在是一个思考说要如何去应变的时候吗？还是你觉得现在还比较多的精力你会放在发展或者是研发上面呢？
as a 上市公司，当然我们非常重要的就是创造营收给我们的股东的这个 value 最高嘛，所以我们 AppMove 注重的接下来就是今年我们会推出一个产品叫 SME Hero AI， 所以里面来说的话，刚刚有提到本土化 AI， 这样这个来说的话，我们的卖点就是本土的数据，所以我们跟7家不同的公司合作，就它跨盖于有 Finance、Legal、HR， 来我们有这个 Trusted 的 database， 它就会减少了这个幻觉的情况 hallucinations。然后第二块来说的话，它也非常的 cost efficient。因为我们还没有正式 launch 过后，你会看见AI 其实也可以很便宜。然后第三个来说的话，它也是有达到这个 local 的 system integration， 就有一些场景我们是跟一些政府的系统有做对接，那基本上这些东西 ChatGPT 跟 DeepSeek 都不可能短期内去做这一块，因为很多东西去做，所以我们打造了这个平台 SME Hero AI， 基本上也是我们这一年会 focus 的这个东西。马来西亚有 97% 的企业都是中小型企业，超过130万家，所以这个市场非常的大，而且它是一个 underserved market。因为很多时候我们看大型的 AI 公司，包括 Gemini， 包括 ChatGPT， 它的企业版的这个 AI 都非常的贵，所以我们觉得我们是不是可以有一个本地化更加affordable 的 SME AI 呢？这就是我们的这个思考模式了。马来西亚的中小型企业如果要开始进入 AI 转型的话，你觉得最一开始应该要做的是什么事情？其实 AI 来说的话，它通常我会觉得是有3个阶段。第一阶段来的话，就从这个客服自动化开始。客服自动化可以是对内，可以是对外。对外的话，可能就是你的正常的 customer support， 例如他们来问问题，还要做 appointment， 然后等等的。第二个对内的话，可能是例如 HR Finance 对内部员工的，因为可能比较大型的公司500个员工，每个人问 HR 一个问题也是很够力，所以这个自动化的一个 support， 这个可能是第一步，因为它是非常容易去做，因为可以做 AI as a service 去 subscribe， 你不需要去开发自己的 AI， 你把自己的资料库导入进去，可以直接使用，那你就看到你的投资回报了，这是第一阶段。第二阶段可能他们就可以开始去探讨是不是可以做他们自己的 AI 员工。所以 AI 员工来说的话，例如我想要做我的 AI CFO，那 AI CFO 当然第一块我需要写一个 system plan 去讲这个 AI CFO 它的 run responsibility 是什么，然后我需要给他的一些 knowledge base， 包括他的 SOP policy guideline FAQ， 再来的话就是我需要去给他那个系统的连接，包括借它的 ERP， 借 accounting system， 借 finance system 等等。那你有这个AI CFO 过后，那老板想要问东西就问 AI 了，跟我说过去3个月我的 top 10 customer 是谁，我的 top 10 supplier 是谁，这些东西就问 AI。 那我们真正的 CFO 他可以 focus 去做更重要的 planning，更重要的其他东西嘛。要花多少钱呢？ AK 100万够吗？100万绝对是当然如果你真的是有100万这个预算去做这个 AI 转型，我也不建议立刻把100万就丢进去做今年我立刻用完它，其实不需要操之过急。主要来说的话AI 讲真的是你要去 prove 你的这个投资回报，那你才可以去 scale 它，去做大它。所以如果真的有100万的这个预算，那第一来说的话，我会建议去做一个AI 的 transformation workshop， 去跟不同的 department 去了解痛点是什么，然后痛点过后是不是可以用 AI 解决，如果可以的话，那如何去做这个 quantify 跟 qualify 它的这个 ROI 呢？然后有了过后，可能我们就做一个简单的 proof of concept， 可能花一个几万块去做了过后大家使用，可能从一个 department 10个人开始用了过后看到那投资回报，那我们才慢慢的整个 department 去用，其他的 department 去用。所以这个来说的话，才是做AI 应该要的一个模式了。 in a way 它要是一个有不同的 iteration， 先做小成功，再把它 skill 做大。 OK， 我相信也不是所有的公司一下子就能够拿出100万但是你觉得说大概是怎么样子规模的公司你会比较鼓励他现在来做这个 AI 的转型？那大概的这个一开始当然我相信不同的公司他们所需要的经费是不一样，但可不可以给我们大概一个区间呢？大概是多少的预算？
其实中小型企业大多数我们都会鼓励用 AI as a service， 就那种 SaaS model， 就我们 subscribe 那种 YouTube 啊 Spotify 这样子，每个月可能给个几百块马币，这样已经是可以使用的。但如果当然这些是一些非常 generic 的一些 AI platform， 如果大型企业它要做到用 AI 提高自己的竞争性，例如可能一家工程公司，我就说我要开发自己的 AI 系统，这样接下来全部工程的那个 tender 我用 AI 自动生成，这样这个情况的话，他就需要投资资源开发自己的 AI 系统，但这个就是他跟其他 competitor 之间的 differentiation。但这些来说的话，可能可以几百千、几百万这样的一个规模，当然也要看它的复杂程度嘛。是。OK， 好，所以每家公司的状况还都不一样哦。好，今天最后呢，可能要AK 跟我们说一说 Egmore 接下来有什么样子的计划，有什么样子的大计划在进行当中，可以跟我们分享的吗？或者是跟股民们来说一下的？所以我们 Egmore 从2012年创办开始，我们都是一家数字解决方案。那我们的特别就是我们在对的时间用对的科技来解决对的痛点嘛，所以接下来我们 focus 的都是我们的 ABCDE 了。A 就是我们的人工智能 AI，B 是我们的区块链 blockchain，C 就是云端 cloud modernizations，D 就是我们跟政府合作的这个 digital ID 呢 My Digital ID， 然后 E 就是我们的电动车。所以这5块 ABCDE 都是我们接下来觉得这3到5年马来西亚会往这方面发展的。这个就是我的分享，谢谢。非常谢谢 AK 今天来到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这么多。那么对于 Egmore 这家公司，你还有什么问题想问吗？或者是对于今天我们的这一场访问，你是否也有什么意见或想法？欢迎大家都可以在下面来留言，记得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我们所有最新的影片。我们下次见。你好，欢迎收看别分财经所制作的由别分财经所制作的